中考被劝退。Hello， 我是菲菲。很多省份呢，最近已经开始中考了。但是对于中考这件事情呢，我觉得有一件事情我想和大家说一下，因为这一件事情还是一个真实的事件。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过，就是被老师说你不要中考了，直接劝退，甚至呢会给你推荐一些比较好的中专。你们有没有过？反正我身边有这种事情发生。我身边呢有那么两三个人的成绩是班级里面算是倒数的那种，而且呢在考试前几天，老师直接单独的叫到他们去开了一个小会，就说你成绩不怎么好，要不就不考中考了吧，我直接给你推荐一些比较好的职业中专，这样子呢也有利于你以后的一个发展，可以选好自己喜欢的兴趣的一些专业去学习，以后这样子中专以后毕业了，你可以找到一份不错的工作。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碰到过，我认识的人碰到过。可能有些家长会认为这很正常啊，因为我家孩子的成绩就是垫底的，考不上高中也没办法，那就送去中专吧。其实你忽略了一个点，那就是这样子做的家长是不是打击了学生孩子的心灵呢？可能他以后对于你做的这个决定，他会认为我能力很差，我学习不好，我不敢挑战一些高难度的挑战呢。反正我的朋友就是这样子，他很多高难度的东西或者是说要学习的东西，他就直接放弃跳过。他觉得好像当时中考妈妈给他做一个决定说你不要中考啊，他就感觉好像一些大的比赛啊或大的一些挑战啊，他不敢接受，这是真的，直接被劝退，真的是没有中考的。他最后呢也是上了一个中专，所以说我觉得这不是一件好事啊，因为中专你可以完全中考以后再报都没有事的，主要是你要学生要孩子去接受这一份的考试，让他成长，而不是说单单靠的是那份成绩，你让他经历一次，而且说不定他在中考的时候会超常发挥，会发挥出你意想不到的成绩呢。不要否定每一个人潜在的能力，特别是正在发育的初中生。而且呢，为什么有些老师要劝退一些成绩很差的垫底的学生呢？是因为升学率。因为你一个班级里面又有50个人，少了3个人不去考试，如果有47个人都考上高中，那他的升学率就是100%了。那为什么这么做？是因为他对外招生的时候，招下一批学生的时候，他可以说我们学校的升学率有多高有多高。综合来看，中专的选择是你万不得已的情况下你再去读的，所以最好是给学生给孩子一个机会，要勇敢的去面对，好和不好都无所谓，结局都是他自己做出来的，然后再去选择，这样子呢给孩子是一个自信的锻炼，以及他自己的一个认清，再去学习一些东西会更好一点，而不直接否定了学生，你算了不要了，不中考了，我给你推荐别的吧。而且呢还有一个内幕消息，就是听说推荐到别的中专学校的老师还有一点点收成，明白这个意思吧？其实这些呢都是我的一些朋友经历过的事情，然后有跟我讲过，我想一下好像是他当时真的没有中考，而且有些学生他中专毕业以后还是觉得有点后悔，觉得还是应该继续多读点书，因为中专毕业出来他很多东西真的没有别人大学出来的好。希望看到这个视频的学生老师跟家长们好好的深思熟虑一下再做决定吧。明天有什么好一天，记得关注我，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